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我是 Dan。 最近在韩国运动圈也好，演艺圈也好，每隔一天都会被爆料校园 的消息，除了前几天给大家介绍过的排球选手伊大洋、伊杰洋姐妹之外，男排球选手男团 TO 成员차웅기，以及在多年的无名生活后，最近才以韩剧 경이로운소문爆红的演员조병규，最近也是被爆料了那些事情。很丑闷呐。目前 TO 成员차웅기、演员조병규都否认了爆料内容，并声明会采取法律制裁。而爆料조병규的其中一位网友，昨天也承认了自己的造假。 虽然事情还没有得出结论，不过还是有很多网友们选择相信爆料，不愿意相信解释。当然，如果真的过去有做过那些行为的话，是一定要被公开，也要接受相应的处罚。但是大家知道吗？很多时候这些争议只是因为黑粉、算命们的嫉妒而创造出来的争议而已。像前几天有位律师在自己的 vlog 公开了，代替朴基文对算命提告的事件。律师表示，produce101第二集结束后，有位自称是朴基文同学的网友爆料，我能稳成员朴基文在学校 骂自己的事情，但是经过警方调查后发现，这位爆料的网友竟然是28岁的上班族。朴基文是1999年出生，今年是21岁。这位网友是28岁的上班族，两个人不可能是同学，当然也没有见过面。结果这位28岁的上班族以名誉毁损罪被判了100万的罚款，就因为手贱让自己有了前科，真的是不值得。我看再过不久都会有人爆料幼儿园时期因为不给饼干而遭到的故事了。 不是就算了，然后就在昨天，在韩国论坛突然出现了关于同班性与UNO的爆料。有位网友上传了毕业专辑，作证后留言：因为我的性格太内向，就算朋友们开过分的玩笑，我也不敢生气，也不敢说什么，真的是跟傻子一样的度过了中学时期。有一天，一位朋友用割了我的手臂，一开始以为这只是在开玩笑，但是被老师发现，跟老师面谈后才知道，这就是校园。 这个事实让我很难受，但是更让我难受的是，其他同学们反而把我当成傻子的那个反应，我真的有考虑过退学。而当时虽然我跟允诺是同学，但不是一个班级，也不是很亲近的关系。对我来说，允诺是在学校很有人气的，像偶像一样的朋友。有一天，我路过允诺身边的时候，允诺看到我手臂上的伤痕后，就抓着我说了：“这是那家伙做的吗？”我帮你教训他吧，因为我有点害羞，就说了一句没关系。但是允诺的那句话给了我很大的力量，所以没有退学，顺利的毕业。现在也成为一个家庭的家长了。在最近每天都有爆料校园 这个时期，我写这个文章的理由就是觉得校园最需要的就是周围的关心以及应援，也想要对允诺说一声，当时没能说出的那句话，谢谢。每次出现在荧幕的时候都有在应援，真的希望更多人能知道允诺是又有热情又正义的朋友。允诺真的是跟洋葱一样，怎么播怎么播，也只出现美团。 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留言，果然是爱豆界的宇杰层。目前为止，我看过的爱豆跟艺人们都一样 ，one of them， 唯独只有允诺除外。在清潭东小巷子里，大叔大妈在打架的时候，周围也没有一个人在看，却一边被打一边劝架的允诺，你是真的。我在炸鸡店里都看到了，别的艺人有这种营销人品的文章的话，就会想酸。但是允诺的话就觉得是真的。出道20年来，演艺圈的记者、工作人员，甚至连警卫大叔都持续的在称赞允诺，你是真的。下一个消息是2019年，因为各种争议宣布退出演艺圈的朴宇辰，最近确定出演 独立电影的男主角，目前朴宇辰正在排练剧本，而在这个月的22号开始会进行拍摄。虽然这是朴宇辰继电影《黑幕》之后，时隔7年的电影回归作，但是韩国网友们的反应并不是很好，不是说要隐退吗？怎么不退呢？到底是谁在用他？然后谁会想看呢？好傻眼，疯了！是不是之后还会悄悄的出演电视剧？但是也有少数这样的反应，演技实力好，所以蛮期待的。而且其他新 演员也都在活动啊，别的演员不也都回归了？不应该也要给朴宇辰一次机会吗？所以，对于朴宇辰出演电影，在华语圈的大家觉得怎么样呢？今天最后一个消息是，上个月没有与 JYP 娱乐续约的 男团 K7 的成员Yugyeom，今天正式公布与朴建文创立的韩国最出名的 hiphop label 之一 AOMG 签订专属合约的消息。 并公开了Yugyeom的舞蹈影片，哇，这影片也太帅了吧！好羡慕粉丝们，非常有能力的成员，希望能有更多的机会展现出来，加油 ，Yugyeom， 恭喜你！我心脏现在一直扑通扑通的跳，太帅了，应援你，希望以后也能继续听到有关 K7 成员们的好消息。不过 JYP 出身的 Yugyeom 进入 JYP 出身的 Park Ji-won 的公司，怎么？好的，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拜拜。